冒菜味儿的手枪筒。成都好吃的冒菜太多了，你要想吃1年365天都可以不重样。今天我们又找到一家好吃的冒菜，我们去尝尝。走着，不用排队，过来就闻着味儿。走累了，走了1公里才过来。要牛肉，要脑花，还要肥肠，还有啥好吃的？都挺便宜，6块、10块、13的。价钱便宜，这个分量就有点少。分量真少。我说这能说吗？大哥做人太老实。喝啥？有啥好喝的？一定要自己拿就行。好，收锅了。好香，也不少了，其实。啊，谢谢。nice，好香。这是中辣的，我们今天点的最对的地方就是多加了好多牛肉，还有这个大颗的虾花。底下我们铺了一层方便面。哇，他们家的中辣吃的刚刚好，不辣，还是牛肉很嫩。我们饭友，喂，怎么能让你结账呢？加个，我一会儿我给你找去，不行，这坏了吃饭的规矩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等到时候我们回海南的时候，给饭友寄2箱水果，好不好？好。好多大片牛肉。牛肉超好吃，我巨喜欢吃冒菜里的小腊肠，甜滋滋儿。好吃，好吃吧？冒菜里唯一甜就是它了。它必备的午餐肉，他们家冒菜特别适合那种不能吃辣的人，但还想吃辣的，那不就是我吗？老香了，一点杀伤力都没有。这个中辣没有杀伤力，我热爆了这个中辣。哦，这是我的主食，今天2个手枪腿，把阿姨给馋过来了，想吃不阿姨？那边录像上啊，录像呢我们。如果发过来，所以我们要发网上公开处刑，馋死他们。你要吃一个吗？我不吃，不行，我吃饭。我们尝尝吧。冒菜味儿的手枪筒，不是冒菜味儿的手枪腿，一定让它吸满汤。哦，好爽啊！这么爽。哇，它是真吸汤啊！今天肯定热量爆表了。哇！小姐姐给我们现场点2个赞，你们俩来我就得吃的文静一点了。我们的2串虾滑串，刚才白吃了个鸡腿，他跟我说没开机，我真的想给你1腿。这是我们点的那个虾滑，然后我们给它串成了串串。我是不是太能吃了？今天1串20，1串10块。我之前是真的不敢吃脑花啊！你要不来一口？我不要。就像我不能理解别人吃鸡屁股一样，就跟豆腐里边还很烫。我今年的愿望是吃遍四川所有的冒菜，还有没有好吃的冒菜饭友可以推荐给我？今天就这样吧，给我点赞你说的饭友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是不是别人请吃饭会吃的更香一点？今天晚上我们也安排我们2个吃火锅，我们去尝尝。走着，哇，好辣呀！把我腿拍了。我们点微辣，这是中辣，四川小辣椒。啊，这好好看，谢谢。这炒饭看着就好吃。你看甜品咋都这么好看呢？这是草莓的，碰一下，都好好看，咱家甜品。好凉。哦，行，把这个盖饭上吧。肥肠炒饭盖个红烧肉，加块扒牛肉。我这是顶配的了，盖饭，顶配的肥肠盖饭，来一口。这是啥？豆角吗？红肉好好吃啊，扒牛肉。你喜欢吃的肉里边都有。红烧肉。苕皮，下来了。哎呀，我这一下，是这样下吗？谢谢。8秒啊，快！现在几秒了？几秒了？时间到了吧？可以吃了吧？
哇，快点吃，这个就8秒钟就熟了。8秒刚好粉溜溜的，就是弹弹的时候，你要不要来一口？等会儿啊，我给大家讲一下。你讲，我听着。哇，涮个包子吃，在成都真的是啥都能涮，包子都能涮。就有一天，张飞和刘备他们两个在打仗嘛，有敌军在追赶他们啊，然后张飞和刘备被追赶到了悬崖边上，最重点的来了，张飞就喊：“二哥，你快乐吗？”关羽说：“我快乐个鬼，我快乐。”你快乐吗？我听懂了。我怎么听不懂？他都涮过，就没涮过包子。我听懂了，快到那个悬崖边上了，告诉他快乐马。这是我的拌饭鸭血丝儿。哦，又来了一碗顶配饭，还没等吃火锅呢，吃饭都快吃饱了。大肠卤大肠，卤贼够劲儿。他们家那个微微辣是真的不辣。烧菜确实好吃啊。本来是来火锅店吃火锅的，结果把饭给吃饱了。8秒黄喉丝儿，是不是看着就挺脆的？倍儿脆，这儿的脆的时候刚刚好，8秒。快吃口流量密码，这个牛肉丝儿看着就好吃，看着是不是挺好的？牛肉做的牛肉面，第4杯，第4罐儿，这是罐子，这不是杯。现在不是来吃火锅，现在是来吃甜品，还有炒饭的。最后尝这个最辣的魔鬼脆肠丝儿，我以为是肉片呢。这是他们家最辣的魔鬼脆肠丝儿。它上面蘸的都是海椒，但没有那么辣。还行，这个脆肠是没有那么辣。成都的微微辣真的就是真的微微辣，这顿饭还是吃的挺爽的。今天就这样吧，不能带你说的，反正我们明天见吧，拜拜。今天我们冒着大雨来潮汕吃个夜粥，就这，咱俩是有多馋？大雨天还跑出来吃饭，我以为这天没有人出来吃呢。看看吃啥？比较有名，生腌那边有那个潮汕鱼饭，花蟹，它虽然没什么膏，但是有肉。那这个和这个给我拼一份呗。虾，好吃的。卤水看着不错。这叫木虾，这虾好大呀！我就喜欢吃这种甜甜的肉，好香啊！我要一点叉烧肉，我咋啥都想吃呢？这边都是小吃，要一个菜果。看这虾多好，漂亮，是不是？这个最小份的安排给你40就好了。谢谢。我以为会很贵，我们点了那么多。这我们点的炸韭菜饼，这是卤水，谢谢。果肉，还有一个青菜。刚才我嗦了一下筷子，贼有味儿，贼够味儿。这葛饼好嫩。好吃。潮汕夜宵的灵魂白粥，谢谢。粥是最好吃的，粥是最好吃的，想念已久的果肉，好好吃，好好吃。这个酱也是甜甜的，这是炸蚝烙。喝这个夜粥就是要一口菜一口粥。尝这个卤水，好不好看？看起来。炸果肉，贼大一个。我刚才都没敢舍得点，这是我们只点了4只，哇，好新鲜啊这虾，贼新鲜这虾，这个配粥就绝了。蘸料，还有这种大虾吃爽，吸这个鲜味儿。大胖脑上全是肉，但他给你调好的这个酱汁儿，这个肉就特别紧实，特别甜。来潮汕真的很适合第一顿就吃这个夜宵，就是一下把想吃的都点到位。你看给你切的就整整齐齐的，老板肯定有强迫症，口感真的是糯叽叽的。炸海蛎，随便蘸吧，蘸啥都好吃。要不要来上一口？杂咸拼盘，对，以前很多有钱人以前穷的时候吃这个长大的。黑橄榄，哦，好奇怪，咸的橄榄，这个配粥当咸菜吃正好。第一次吃用橄榄做的咸菜，
真的不知道吃啥了，2个手不到不够忙活的。现在垫的也差不多，我们赶紧尝尝这个。我只敢垫底儿之后才吃这个东西。生腌小螃蟹，这个小螃蟹应该不用剥壳吧？是不是不用剥壳啊？我瞅它可爱爱的，一咬下去它们把我齁死，一下就放到嘴里，然后咣叽咣叽去嚼。反正这顿饭里边最烦恼的就是这个小螃蟹，小花蟹。特别好。生腌完了，这个蟹肉真的是绵绵密密的。好爽！这张中间是啥呀？我吃的时候也害怕了一下，但是越嚼越香，我就咽下去了。这是煎的果，是不是？叉烧来啦！我说我要瘦点的叉烧，他说瘦的不好吃。我说我要少带点肥的，他说对，带着肥的香。真狗叉烧好过生雷啊！就是生哥叉烧好过生你，是吧？晶莹剔透的，又很润。一口叉烧一口肉，像油炸糕似的，其实它不是油炸糕。我这是大头菜的，包菜的吧，韭菜的，韭菜的好吃。和韭菜盒子一样一样的。哎，我妈自己做的啊，谢谢阿姨，谢谢阿姨。潮汕青团没有馅儿吧？没有馅儿，像蛋糕一样啊。喜欢人喜欢这儿跟他们似的嗨呀。艾草味的铁馒头。这我已经撑得不行了，已经空盘了5盘了。冒着大雨来潮汕吃的第一顿，就是一整个的大满足。今天就这样吧，勾点带你说的饭友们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看看我们这个多少钱？啊，285、280了。咱俩吃了10个菜，才200多块钱。生意兴隆，拜拜。好，再见。拜拜。